在光辉求道的人数是6480祖宗，绝对不是人，人是顺应上天的旨意来做事情。啊，咱唔知方向对咱天传书的卡无对，哦，这个跟大家做报告哈。所以佛祖曾经慈悲讲，一人半心啊，诸天半供，一个人发心，诸天的神佛菩萨拢会到佛前。因为咱即摆咧做这是三朝普渡的大事，三朝普渡的大事。光辉佛堂在去建设这段时间，迄个建筑师从头到尾一块都无难赔，他是道外人哦。伊只是一个道心伊的朋友的先生，咱听讲咱佛堂在找佛堂，吼，在找啊伊就建筑师嘛，啊所以有一届就用该有啊，聊天吼。然后见面，或许跟他讲，公咱报告公咱佛堂在做的工课安尼，他非常认同。从此之后，只要会看佛堂看地，伊就拢来甲咱斗参考，啊斗找安尼。啊到尾啊，迄佛堂的图嘛是拢伊画，拢无摕钱。跟他的妻子，他的太太是长老教会，他伊阿公，甲伊爸爸甲伊世袭的长老教会，因是无神论。长老教会安尼啊，啊尾啊，伊怎食醋呢？想讲为虾米因先生哦，迄根本老建筑师嘛毋免伫现场去工地监工啊，拢嘛伊下骹学生在处理的。啊是安怎佛堂？伊管到佛堂，啊你逐工去上班，到最后很赶工的那2个月哦，建筑师他每天早上8点半来上班，到6点对工人同齐下班，2个月整整，安尼操哦。无摕半生，啊！真正因太太怎想讲食醋啊？为什么你对伊管得遐好啊？对啊，哦，结果后来连他的父亲哦，伊是长老教会的牧师嘛，啊，因爸爸建筑师的岳父，已经早就无伫咧归空啊。因爸爸有一天，伊的岳父吼，怎甲因太太的弟弟叫啥？因姑啊，甲伊托梦，一般基督教无咧托梦的吧？怎甲伊讲啊？伊甲爸爸甲后生讲就对，你去甲恁姐夫建筑师，你去甲恁姐夫讲伊即摆咧做的这个工课吼，是足有意义的，甲伊赞叹安尼啦。哦，咱弟弟是不是隔天就跟姐姐讲，爸爸我有明白着爸爸呢，爸爸哪会讲安尼？因为嘛毋知影因姐夫即摆最近在忙什么啊？结果这个他太太建筑师的太太就知道了，心里有数。爸爸既然伫天顶，都嘛拢。支持肯定的，那我还有什么话好讲，对不对？这个都是我们事先知道，连长老教会牧师，你天顶啊都来给咱到欣赏、到帮忙哦。那整个营善团队后来才知道，哇，也都是各主线的前行呢。哦，这拢无受调查，结果拢同齐听讲哦，要去老母局安尼，就安尼来共同完成，很感恩哈。所以就是啊，包括。这个过程哦，有很多的曲折啦，真正是不为人知的。我相信咱伫咧去爱上佛堂这段过程，也是也一定有很多不为人知的，袂使讲辛酸血泪，就是因为看不到到底往前走，哦，头前的路是要继续安怎行，拢有啊，拢有。但是上天就互咱真侪助力，然后咱在光辉是黑道白道都来。欧洲网介入，因为迄是法拍，哦，法拍。啊，但后来那个一般去天神拢来斗神传，甲迄个人就对，啊，甲伊讲，伊讲，迄早早就甲伊讲嘛，伊讲吼，未来即间厝人吼，即间厝伊是一个足特殊的福地人吼，未来有讲足侪年前就外村的大佛祖伫遮镇守啊，将来要等一个伊的啦，比佫较大尊。一个要来管理啊，他在当下他没理会啦吼。后来遇到事情的时阵，伊边仔朋友才甲伊讲，啊你有啥物好放不下的？人你迄关键底也都甲你讲啊，人迄后壁有一个伊个要来管啊，安尼，因这个都来帮忙哦，很多啦。所以发心才会有力量，一人发心，天人共办，诸天伴共。当然大家要有信心哈，咱对手这个工会。好，那第3大点，或许要跟大家报告的，接下来我们承受了这么多的天伦师德，接下来
我们能做的就是识得珍惜，好好啊修，认真拼命办安尼，哦，人啊，一世人实在是真有限啊。一转眼哦，感觉嘛做少年，即摆头毛拢飞了。因为当然你拼哦，拼几年，那嘛很难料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要把握有限的生命跟人生啊，有几来紧走。40岁体力就觉得下坡，50岁下坡的速度更明显感受到，而且有感觉。对，啊，咱镜头后的，阁有偌济时间会当拼？是少年的爱拼，是年长的。那总之咱咧讲起来，应该年长嘛愈爱拼，哈对无？嘿啊，哦，所以愈爱拼，无而且好势定拢听咱迄父亲哦咧讲，啊，少年的去做啦，阮咱咧老的啊，阮老啊，坐岁啊啦，坐岁敢若愈爱做，嘿，哦，大家互相勉励了吼。那当然。在付出的这个过程哦，出路啦，走出去就有路啊，对不对？那困难啊，困在家里什么都难，对吧？因为每一个人因各业着啊，你无做就是时间到，人就是要来讨啦，哦，就是要来讨，所以实践啊，地云长，上天慈悲，上风慈悲，所甲咱教育的家，唯一就是靠实践，它就是唯一的真理，哦，也是唯一的一个途径。那当然，在这个付出的过程，咱会拄着一寡困难，哦，这样，历史相对，总有细水，总会有一些困难啦，吼，有形无形，还是讲道场内，还是讲咱家庭内，人变拢有啊，吼，这过程，你若有该接受啊，人生本来就是安尼啦，接受啊以后，你就会觉得它也是一种让我们更较成长的一个机会啊。而当初为什么有机啊？这个是有帮助的。因有一摆，哦，伊就接到一个皇宫有一个皇帝有一个指示，叫伊爱起一间宫殿就对。啊，宫殿而且按限期，伫个期限内要完成。啊，伊是工匠嘛吼，伊所有的骹手拢动员落来，干那要采一个茶啦吼，树啊要锯，哦，那个很费心呐。伊就算的，安怎嘛无可能伫时间内完成啊，时间内啊吼。啊怎？哇，也很苦恼。那有一天呢，就放空，就去伫山顶，去山顶吼，怎去互草仔挂着？伊怎甲迄草仔挽起来？这草仔看起来就真正的很柔弱嘛吼，安尼，为什么伊有法度割伤我？怎甲详细甲研究？哦，伊看到即个草仔两边吼有小可苍苍，安尼起，伊怎想到啊？有一个灵感，起。去就安尼领导啦吼，然后回去之后呢，伊怎请迄个找铁匠啦吼，怎用铁片甲用气安尼，用安尼来用，这个就是句子的由来。安尼来画，哦，迄个效率有够好的啦，对无？很快一棵树就能够砍伐，就能够被裁剪跟锯断，句子是这样来。啊，是毋是鲁班伊嘛经过这么大的难关跟困境？如果伊若是无可能啦，伊哪有可能完成？就当时的所有的工具跟人力是无可能完成，对吧？但是因为伊使命必达，一定爱完成，所以就激发出很多的不可能的可能，对吧？啊，手办嘛是共款，何况咱手办都是咧办上天要咱做的工作，一定爱有信心嘛，吼。好，那要如何创造机会？啊，其实就是一句话：坚持给众生最好的。有时咱真侪时阵，咱有在付出咯，不过没有到位。咱其他同学我唔知啦，咱光辉的浅显同修啦吼，有时会感觉没有到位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负责跟当责，一般哈。一个负责人，咱就感觉足可取的吼。我们看这个有什么差别？仔细看哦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请问一下，这是什么吗？是我车的南板，请大家好翻。好的，那旁边说一次，稍等一下，你们帮他倒一杯茶哦。
吼，这个员工咱会甲伊用对吧？吼，好，这个是负责还是当责？负责。再看一下，同样一个人，同样的状况哦，哈。其实不好意思，你的问题不太像是火星塞的问题，反倒是你的启动开关，它可能久了生锈，造成它启动不了。然后这部分我们看左手边这个小框框，然后你再试试看。这是不用钱的，因为是免费检验部分，然后待会还帮你送洗车。哦，真的吗？这么好？做到顾客交办的事之外，各位嘛，确实行动，而且安尼的人客是不是后盖一定会来咱这边机车行？对，这前后这两个影片差别在哪里？咱一般啦，做到头前的负责，干他都有啊，我该做的拢有做啊，对不？还没有把事做完而已，还没有到好。啊，咱真侪时阵，有啊，有甲交代啊，有宣布啊，讲当时爱做啥物工课啊，结果有没有真的追踪？还是有甲伊讲啊，结果伊时间无来，咱哪有法度？无法度吗？你只要是负责任的人啊，这件工课无完成，啥物人的责任？就是咱的责任吗？毋是哦，啊，啥都无来，是讲咱遮爱拼后前去，啊，伊负责拼，伊拼无清楚，我哪有法度？你只要是负责的人、当责的人啊，把自己当作是自己的事，家己的工课做无好，就是咱无好嘛。咱的引导无够，啊是讲你的带领不够落实，对无？这是有差别的，对不对？安尼会感觉标准就悬的哦。但是你有用足侪心思，你嘛付出来足辛苦的，最后工课做无完满无好，安尼有公平无？啊，这个埋怨就是这么来的。做较遐辛苦，结果佫有啥物人自卑，对无？啊，你着工课着做无好，你若做甲足好的，人家会甲咱自卑，袂啊？所以最后是啥物人的问题？嘛是家己的问题啊，家己的问题啊，吼。好，来我们看，那目前呢？